佛门网，家家有本常念的经，第29集护念。大家好，你现在收听的是 Channel B 快乐之道，就在 B 频道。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有很多的主持人包括法师在这里提供大家生活的可以解决我们困苦的途径和方法。是 啊， 是啊，我是邓师傅。我是燕蓉师傅啊。今天我们又想跟大家分享一下什么呢？邓师傅，今天不如跟大家讲一下护念。什么叫护念呢？就是要好好地去看着我们的念头，是不是这样？哦，看念头，心念啊，这个很重要啊。我们很多时候呢，就因为妄想啊，或者是自我放纵啊，很多悲剧，甚至乎是惨剧，都是这样造成的。很多人的烦恼啊，也是因为我们不懂保护着我们本身善的念头呢，令到善根慢慢慢慢消退，恶念慢慢慢慢增长，烦恼慢慢慢慢滋生，于是到后来呢，没办法解决到自己本身的问题。是啊，其实我们每一天一起身，其实就是个念头个心念这样去安排我们的生活。我们要做什么吃东西，那我们就去找东西吃，或者要去上班，那就去，其实是个念头在这里安排着些东西。哦，操控着我们。为什么你今天会选这个题目呢，邓师傅？我是发觉呢，很多人在生活之中呢，是比较艰难去是比较艰难去提升自己的善的念头。很多时候呢，就是被这个恶念呢所谓操纵。操控。操控。然后就那个心情啊，甚至是自己的情绪呢，就很 down 了。你今天有感而发啦，你是不是最近遇到啲乜嘢人啊，令到你咁大感触呢？是啊，有个朋友呢就打电话嚟我哋俾我哋问啲问题啦。咁佢呢就係讲到自己喺屋企嘅时候就好感觉自己係冇呢个冲劲去做嘢，甚至係洗衫煮饭呢啲佢都好唔想做。咁成日就係瞓喺床上面啦。佢係家庭主妇嚟嘅。家庭主妇嚟嘅。洗衫煮饭。买餸全部不想喐，唔想喐。佢系咪本身有啲情绪病咧？系啊，同佢倾咗之后，佢的确系情绪上咧有少少抑郁嘅。咁我就问佢，咁你要食药啊？你都要知道自己嘅呢个身体生理嘅情况吓。你咁讲咧，我又谂起啦。好耐之前都有人同我倾过，佢自己都有类似咁样嘅情况。系。咁佢嘅原因咧，就系因为大个咗啦，啲仔女大个咗啦，离开咗屋企。之前三个细路佢要照顾啦，后屘去外国嘅去外国，结婚嘅结婚。咁啊，剩翻佢同佢先生啦。但系佢先生后屘咧，就公司调咗佢去大陆做嘢。咁啊，成间屋净系得佢一个人咯。得佢一个人嗰阵时候咧，佢就开始起初咧就有少少唔系好习惯，就因为未曾试过屋企一剩翻一个人咁静啊，咁寂寞啊。佢先生一个星期都翻嚟一次嘅，星期五啊，然之后星期日又走啊咁样。起初佢都话还可以，但系到后期嗰阵时候，佢觉得好辛苦啊。点解成个家好似冇咗，好似变咗咁样？咁于是咧，嗰种恐惧咧就嚟啦。你知唔知佢谂乜嘢啦？谂乜嘢啊？哎呀，佢谂啊，唔知系咪屋企人咧借啲嘢。佢個説話是設一個局，即係個計仔嚟抌低佢一個人。我哋諗唔到嘅喎，因為通常男大當婚，女大當嫁，仔女長大咗咁啊，梗係好自自然然，各散分四散分飛嘅啦。咁佢先生被公司派去第二度做嘢，呢個都可以理解。即係如果你話寂寞，我哋都能夠同情，但係如果覺得係，不知道会不会家人咁多人设埋一个局嚟专登抌低佢自己，我哋真係慢慢諗唔到。咁我当时候呢，我就鼓励过佢，我话你点解会咁样諗呢？咁佢话如果唔係冇理由嘅，后生嗰陣时候呢，我仲捱得仲做得嗰陣时候呢，真係佢哋见少我一面呢都觉得好失落啊。但係点解到而家好啦，我年纪大啲啦，
退咗休啦，唔使做啦，个个就可以抌低我。以前佢哋都冇咁嘅能力去照顾自己噶。嗯，啊，就系因为咁样啦。我相信呢个朋友咧，佢应该系好少行出家门啊，去接触外边嘅人。咁自己匿埋嘅时候咧，就谂好多所谓叫做咩啊？自己捐个窿咧，去谂。系啦，钻牛角尖物啦，呢啲就系啦。咁佢当时我就鼓励佢啊，你试下去多啲搵啲朋友倾下啦。咁佢话啊，要倾要搵嘅都搵晒啦。嗯，哦，佢系啊，呢几年嚟咧，逐个朋友都听我呻完之后咧，哎呀，而家啲人打亲电话去咧，都话唔得闲，惊咗。有时哎，我谂系惊咗嘅，睇到来电显示啊，吓，咁有啲人唔听电话。有啲咧，佢想话同佢倾下，咁佢又话第日先再揾过佢，咁但系就冇晒下文。咁我估计佢当时个情况咧，即系佢都系好一段长嘅时间依赖咗朋友，而朋友觉得烦不胜烦啊。冇错。啊，咁我当时我又鼓励佢，你不如揾啲嘢学啦。咁佢话冇咁嘅动力喎。嗯。几廿岁仲学咩嘢啫？啊，咁我又最后你知唔知系点样氹到佢咧？点样啊？因为嗱，佢呢个咧就好似你讲嗰位朋友咁样，佢只系想瞓喺屋企张床，啊咩都唔想做，佢其实呢个已经系开始系一定系有少少呢个情绪啊，情绪有少少抑郁嘅，一定系经历咗一啲佢人生唔开心嘅事，但佢解决唔到，解决唔到嗰阵时候咧，佢会采取一种逃避嘅心态。逃避的心态一耐了就会慢慢走到这一步。再下去他对人生就没了完全没了希望和动力。我那位朋友我哄他怎么做呢每天叫他下去买份报纸。他说我都不看报纸的。我说你尝试看啊。他有什么好看的天天都是这么悲惨的新闻。我自己环境已经不好了又这么孤独了。睇埋曬嗰啲咁嘅打打殺殺，睇完之後我夜晚我又瞓唔著咁。咁我嗱，如果你再唔咩嘅，你睇塊娛樂版都好啊。咁我而家啲人都唔識嘅，我哋俾少少自己，當做功課又好，當係等自己一個寄託都好啊。我話你打得電話嚟，你梗係要聽嘅喎。咁唔係我教你，你又唔做啊？咁對你冇幫助噶，咁啊佢輕輕信下，就每一日咧落去買份報紙，翻嚟睇。我希望佢啊，要佢一個星期到十日再同我聯絡。佢好聽話啊。咁佢話係啦，而家睇娛樂版咧，睇十零分鐘咁都好，咁買份報紙上嚟都有半個鐘頭。我話咁都好叻喎，再睇下啦，睇下國際版啦。咁我真係唔想睇喎。我話慢慢你試下先，你睇得一段得一段。下一次電話你講一兩則新聞世界性的新聞給我聽啊。他照做，慢慢都有成大半年了，他才可以輕輕叫做走得出來。開始除了報紙之餘，我問他喜歡什麼，他說喜歡職冷衫，專長是職冷衫。我就說那你就學職咯。他職員做什麼，有什麼用啫？我說冇用啊！你攞去啲老人中心啊，或者獨居老長者啊嗰啲。咁佢話老人中心我邊係識啫？我話你職員你攞嚟，我同你處理。呢個又係俾一個途徑，慢慢走翻出嚟啊。所以如果你遇到有啲咩朋友啊，或者甚至乎喺電腦旁邊嘅朋友，你自己本身有遇到有咁嘅情況嘅，你都可以試下。俾自己逐步逐步行出嚟，逐啲去嘗試。係啊，所以好多時候我哋以為依家個責任已經完咗啦，咁就唔再去學嘢。其實呢個係唔正確嘅。其實我哋有遇到一個朋友咧，其實佢自己屋企嘅責任啊，照顧仔女、丈夫嘅責任已經完啦。咁哇，佢把握呢个所谓黄金嘅机会时间咧，就行出社会吓，去上乜嘢堂、兴趣班，学呢个唱粤曲等等，不知几开心啊！系啊，佢去学学写 Facebook， 系啊，然之后咧又去学英文，又去学瑜伽，又去学呢个唱大戏，佢唱大戏咧，我话点解你要走去学唱大戏？佢话唔系啊，师傅。
我学识咧，希望咧有朝一日咧去老人院咧唱俾啲老人家听啊！哇，呢一点好好啊！佢学嘅唔系只系治愈啊，而系为咗去带啲欢乐、带啲爱心俾安老院嘅老人家。咁我问佢啊，咁点解你要学 Facebook 啊？咁佢话：哎呀，而家呢个世界原来唔识电脑啊，唔识同人沟通啊，好落后噶，真系脱节噶，佢唔得。我话你年纪都唔细咯，佢话：活到老，学到老。仲有一点啊，师傅，佢讲咧，依家学咗咧，储埋啲资粮啊，下一世再用啊嘛。啊，佢睇得好长远咯，好好啊，所以心态咧，佢成日都系咁话，每一日咧，佢安排呢度上堂，嗰度上堂，然之后又去呢个中心帮忙，然之后又去第二度做嘢咁。佢充满欢乐，佢话一世人挨足一世。以前的辛苦啊，以前冇机会读书，佢估唔到自己60岁人啦，仲可以拎起书包，仲有佢读书咧得到呢一个勤学奖喎。哇，咁叻！系啊，冇一节脱课喎，又唔迟到喎，起码嗰种态度咧，个老师咧赞叹到佢不得了啊！每一班嘅老师都咁中意佢。佢每日朝头早起身啊，夜晚学完瑜伽，朝头早起身做完一轮，然之后咧又将屋企打理得井井有条。由佢嘅丈夫到佢啲仔女，个个都话：哇！你而家好似变得成个另一个人咁样。系嗱，呢一个就系我哋懂得我哋知道我哋自己而家仅有嘅系乜嘢。啊，如果以呢位朋友嚟讲，佢都可以叫做后顾无忧平平淡淡过埋一个师奶式嘅晚年生活。但系佢唔系，佢知道自己年青嘅时候错失咗好多机会，冇咗学习嘅机会、进修嘅机会。佢到年纪大啦，家庭责任尽好咗之后，佢好把握佢自己剩翻落嚟嘅时间同埋机缘咯。佢苦学啊，所以啊。你哋如果喺生活上遇到有咩困难呢，唔好諗住我都係唔得㗎啦，我係咁㗎啦，咁你就起唔到身啦。有时有啲嘢呢，念头啊，所谓念头，你起唔好嘅念头或者冇咗动力係正常嘅。特别当我哋遇到一啲困境嘅时候，或者之前嗰种烦恼同埋困难仲未解决嘅时候。我哋好自自然然啊，冇一种动力，呢个系好自然嘅。但系唔好俾呢个念头延续落去，呢个就系我哋嘅责任啦。呢度咧，我哋除咗讲住要换呢个善嘅念嘅时候咧，或者积极嘅念嘅时候咧，我觉得啱啱杨师傅呢度讲嘅就系要将呢个譬如话负面嘅念头咧转过嚟。不要一直不断在这个负面的情绪啊、念头啊入面去打滚。是啦，没错啦。所以呢，除了护念之外呢，还要止念。我们知道了我们的苦了，你再是这么烦恼，再是这么苦下去，如果你说觉得那位朋友会打到电话来向你求教，那他一定是会觉得自己现在那种生活他不满意，他不满足了。对吗？他一定是会这样觉得。或者是他自己尝试过很多种方法，但是都没办法解决。甚至家人已经有怨气了。哦，当然是怨啦。譬如你的丈夫回到来做了整天事，回到来吓，你已经不用出去打工了。回到来你餸又未买，饭又不肯煮，睡在那里一日两日，他会觉得你是身体有点不舒服。但是你长年累月是这样下去，谁都没这样的耐性啊，是不是？是啊。所以要制止我们这种这样的念头，即是放纵由得我们自己，我是不得的了，我是点点点啊，这个念头之余，我们有一种更大的力，就是在这一分钟，当我们知道了这个念头，不好的念头我出了，延续了一段时间了，我要制止它了，一制止的时候马上就转了，转就好像你刚才所说，如果它是日日瞓喺屋企嘅，唔愿起身嘅，好多人都唔愿起身噶吓。如果任瞓嘅话，放假我哋都会好自自然然，休息下，休息下，休息下咁。一日半日，好顺理成章，亦系应份嘅。等我哋嘅身体呢副机器啊，操劳嘅机器停一停落嚟，
但是你如果日日如是长时间来这样就一定不得、嗯、当在这个时候呢我们不放纵他，在这个时候转、嗯、转是怎样转呢？你下次跟那位朋友聊电话，你叫他行落街看他愿不愿意买份报纸、嗯啊、如果再一个方法的买住份报纸拎住在手行一个地铁站、嗯、行到你最近哪个地铁站都好，拎住份报纸回转头，咁啊，你会可能有啲疑问，点解要拎住份报纸啫？点解我咁辛苦啫？我可以翻嚟之后回程嗰阵时候啊，我先买啊。嗱，就系俾少少责任我哋自己。嗯、我哋好多时候嗰、那个身心咧，完全系唔能够应付多少少负担。嗯，报纸好轻嘅啫，吓、啊、一磅都唔够。如果连呢一磅我哋都悭水悭力，我哋唔肯去拎嘅话，我哋身体上、心灵上已经冇办法再负担到拎到更重嘅嘢。嗯，所以咧，你慢慢叫佢试下行一个地铁站，吓翻翻转头，每个星期系咁行，行到一段时间之后啦，哦，再行远啲，再行远啲，等自己起码一日有个几两个钟头。是在户外的、嗯、起初一定不行的、嗯、行个地铁站如果通常在市区都要、可能要十零二十分钟、啊、这个是一个很好的锻炼和运动、啊、哇这个真的很好、啊、因为当我们躲在一个人的时候其实我们可以会慢慢、啊、对自己失去这个自信、啊、真的好像杨师傅这样这个方法呢行入人群甚至你行的时候其实你整个身体都在运动着整个脑袋都可以所谓的血气可以通一点。还有转念呢还有一个方法的、嗯、就是你可以先用语言说话、嗯、去提醒自己去鼓励自己。譬如、啊、你惯了我好累啊我好累啊咁啊，嗯，你刚才都讲位朋友成日讲呢句我好累啊，于是你话你好累嗰阵时候，你全身啊眼耳鼻舌身意，你知道听到你话嗌累，而家调翻转头我哋唔嗌累，你知道你呢分钟系累嘅，你唔讲我累，即系讲，哎，我好精神啊，我好精神啊，讲出嚟，就算屋企得你一个人，你自己同自己讲我好精神啊。我好精神啊！好阿 Q 得唔得噶？得，一定得，必须要通过语言。语言之后是俾自己一个指示，嗯，同埋动力。因为我哋未曾有能力去听到我哋自己嘅心嘅念头，嗯，我哋时时俾心嘅念头操控。于是咧，我哋首先利用我哋嘅耳根，即系耳朵，嗯，啊，用我哋耳仔，通过耳仔入翻我哋嘅心识。这个很简单但是也很实用的方法。我很精神啊好然后拎起个银包拎、嗯、起抽锁匙很决心这样闩门、啊、拉埋铁闸所有的出街就开始我们那一天的自我的心灵的锻炼、嗯、走出自己这一步、嗯啊。所以要有方法这个方法也是很简单。问题是你愿不愿意试如果你不试的话你说阿 Q 阿 Q 现在我们何尝不是自己都是在骗自己的你是不是至于、即是累到要全日什么都不做啊其实不是都是我们在骗自己的、啊、同样都是阿 Q 来的、嗯嗯啊、问题就是你有没有觉得自己不再这样苦下去了、嗯、这个是最重要的是啊所以这个电脑旁边的朋友如果你一直以来呢都是用紧负面的这个想嘢方法啊不断去增长你的负面的这个心啊你是不是开心先啊你或者你依家已觉得已经好苦啦咁你自己决定咯你要不要转个念头啊转个新善嘅念啊行出你自己其实有希望嘅人生。是啊好、嗯、多人试过的个个都得的、嗯、只要肯试就得的了、啊、我们见很多朋友欢天喜地但是需要一段时间、嗯、不是说今天转念明天就好绝对没这样的事。你用了几耐时间搞到你自己现在这样、啊、你用了几个月搞到自己现在这样就用回几个月去自我帮忙自己救回你自己。嗯加油。是加油啊好啦我们下次节目时间再跟大家分享啦。好